员，来到了九堡江江万岁路主船之江，同车江万岁祝贺福江。另外，高丽三太子，太子七岁在桂林，头发香吹红罗地，手持金枪好绣球，百万四千铁皮枪，五营新兵向前行，强盗剑指如云雾，三段花香在桂林，拜声西丽贺延江，强大万岁，来港贺延珠江。参礼主席，奉请中大万岁，接住宝座，由罗州保江主任委员派中大万岁罗主，他等下要来恭贺圣旨来参礼。兄弟在团欢迎西丽和英雄黑象星标大剑中大万岁吉安三天真意主席官保江主任委员中大万岁老主李赞兴先生请就位苏立兴请就位全体人员请就位典礼开始全体肃立平常休的分休全体请归四位台中华民国1808年到日4月20日天文岁主纪念年农历3月16日朱良辰奉请西丽和英将提上圣庙驾前中大万岁一年正家分兵半家降临宝座主持恭贺圣前迎分享三拜大礼初拜再拜三拜请一票香香上路平敬献礼献珍惜主席官李赞兴先生恭献丁修恭祝太平马随贴风烛传百世和清应会教理官恭献圣贤拜献丁修大量敬献丁修一笔恭献圣贤献在撇恭请主祭官李赞兴先生恭献在撇恭祝太平马威风好事招灵穴财宝天顶好寿喜拜献在撇大量献礼一笔恭对中大万岁圣贤平吉祥礼一吉祥再吉祥三吉祥礼是人